是因为我在整理我的心情，因为我今年也做了很多莫名其妙的事情，所以我想说，应该等我自己那个整理完之后再来讲，会比较适合一点。啊，现在顺便讲哦，录影存档，我就可以考到我的假期。刚刚松代说做大事就有假期嘛，做大事，那我也要做大事，麦克风滑就是我上个礼拜自己去听了这一个人的演讲，一个30岁的女生，科技业的工程师，她去走了圣地亚哥朝圣之路。有很多人都会问为什么你知道那条路？因为很简单，我姑姑走过。然后它不长，只有800公里，严格的数字是791，也就是你台湾走一圈也是那个数字。然后很多人就说你又没有天主教信仰，去走那一条路干嘛？其实我也不知道要干嘛，所以我就去听这个女生去讲她走那一条路要干嘛。然后她去走那一条路的理由是非常的好笑的，就是那个女生的生辰资料。女人30之后拉警报，要男友没男友，所以没有办法结婚。再工作一点点可能就升主管了，但是就是卡在那个瓶颈。后来她身体检查出现了问题之后，她就把她的科技业辞职掉了。所以我后面的心得是我身体太健康了。然后她后来就去找了台湾各大的打工换宿的地方，她就是有点就是人生到那阶段都会想要自我放逐。所以他找了台南火车站，你沿着那个火车站滴出来之后，旁边有一条小巷子，那里有一间青年旅馆，住宿1个晚上只要500块，他就去那边打工换宿，后来也去鹿港跟都兰，然后他说他5年前曾经看过那一条圣地亚哥之路，突然间就在鹿港的青旅那个打工地点出现了，他就随手拿起来又翻了一下，然后。老曼是老板，他的女朋友很爱出国，所以会去廉价的航空站巡水田，每天都去看哪里的机票便宜。突然间，他查到了飞西班牙机票只要2万块。如果你常出国的话，你会知道飞西班牙只要2万块是非常便宜，而且月份是9月还是旺季的时候。然后他就刷了800一天，如果走20多公里的话，40天可以走完。所以我算好我的假期了。7月份把当年度的假请完，8月继续当行政，把那一年的假请完了，就可以2个月不在。放心，不会是明年，明年我也要环岛，所以目标是2018年。我会机票买完了，然后签证就上去，然后跟雅丽说我已经买完机票。他走完的时候啊，我们主要是他很多问题我们会一直思考，像宋代一样，环岛也是10几天，你行李到底要背多少？就是开始取舍。那走这条路，因为你要走40多天，你不可以让双脚负担太严重，所以每个建议者都是体重的1/10，意思就是你最多背5公斤到10公斤，所以它是一个减法的人生哲学。他说他走到最后，他会用的东西就是2套衣服，今天穿，然后明天换另外一件，就只有2套 always 在 change， 然后物欲会降到非常低，就只有手机充个电，然后其他的东西他都觉得没有必要性，所以有的时候我们会用在那个教学上面，1节课就真的只有45分钟，你要给学生很多很多很多，其实是没有办法的，那还不如用减的。我只要告诉你这些，你学完这些就 OK 了。然后另外一个是我们当老师的很常碰到这种状况，我们觉得我们讲东西没有人懂，就像那个宝可梦，我们觉得好像玩的人在干嘛，可是如果我们进去他的领域的时候，我们就会知道。我自己先前收集这个资料，搜寻错误方向，所以我得到资讯很少。等到我搜寻正确的时候，我才发现，台湾走这条路的人还蛮多的哦。然后韩国走这条路的人更可怕，因为韩国有1半以上的人是天主教，你完全不知道这件事情，对不对？所以朝圣之路上面第1行西班牙文，第2行英文，第3行就是韩文。如果你看到第4行中文的话，那是台湾的人自己贴上去的。
只有台湾人自己去走才会贴。所以你如果要把自己放在你讲话听得懂的那个方向，你可能要先找对领域，然后投入。所以跟学生一样，学生在 A 组班，每个人跑的速度都不一样，可是至少要抓几个速度跟自己一样的，不然跑到最后自己就是孤单的那一个人。所以我们都会跟学生说，抓几个人跟自己的速度慢慢的跟，不然到最后你自己孤军奋战。然后还有这个文化上的差异，我觉得我们华人好像不太容许意外这两个字。如果 set 好了，就是对，就是 step by step。而且我们身为老师，其实我们人生都算非常的顺遂，国中、高中、大学毕业工作，然后如果国民年金没有问题的话，我们会顺利退休，然后领到我的退休金。可是他说在走这条路的时候，就像宋代环岛骑脚踏车，你不知道你下一秒会发生什么事情，所以你就是接受。他说老外接受意外这两个字啊，比我们华人更。跟他们说，他们那一群人有一天意外的迷路了，老外就迷路了，那就迷路啦。我们可以欣赏另外一个城市的风光。可是华人就会觉得不行啊，我们今天就是要赶到那个点啊，因为他们 set 好的就是西班牙的9月份是艳阳高照的夏天，而且接近秋天，所以是秋高气爽。你觉得要几点出门比较好？现在在山区。就跟宋代环岛，应该4点就出门了吧？还是你睡得更久？他每天4点就要出门，2点以前要赶到庇护所。那是一条山路，沿途你有钱你就住旅馆，庇护所一天大概也是台币500多块。你要在2点以前卡到庇护所，然后在男生还没有进去的时候赶快洗澡，因为那个浴室啊是没有帘的，就是只有隔间。所以男女混合，你的床也是男女混合。2点洗完澡之后呢，你要赶快洗你的衣服，因为明天就要穿了。然后在5点之前，超商关门，买完你当天的晚餐，不然你隔天会饿肚子。所以他都 set 好了。可是可能今天一场意外就让他所有的行程延宕，所以他说老外还比较不 care 这件事情。然后最后的这个是我很想问宋代的，你骑完单车之旅之后回来一直骑，可是应该有空虚感吧？你没有空虚感？因为我一直在想这件事情，每次完成一个梦想的时候，会很空虚。我今年去完冰岛了，其实我蛮空虚的。那里的风景真的很漂亮，那真的是我旅行的，我觉得已经到了极致了。我没有看过那么漂亮的地方。然后你说那下一次要去哪里？我已经空白一片，对我下一次没有。然后我的照片我也很懒得整理。就是那种空虚感莫名其妙生成出来。这个人走完之后，他也说有空虚感。然后你问他现在在干嘛，他还没找到他的工作。去年9月走完，1年了，一个30岁的女生呢，她还没找到她的工作。可是她好像还蛮意外、坦然接受这件事情。最后啊，永远都是存在的，你根本就不用找，找不到是因为你自己离开了，是你自己离开了那个初衷，所以想办法让自己回到正确的路上。所以走那一条路的人都会送给你这一句话 ：“Buen camino in your life。”这个是葡萄牙语 ，“Buen camino” 是正确的轨道。可是，在走那一条路的人，他只有箭头告诉你路在哪里。所以他们讲这句，所以我们今天就用这句话。